今天是开工日，那么当然很多百工百业都开始动了起来。不过不少人也很关心，到底今年国家会怎么样的运作方向？但其实，在新年期间呢，这南昆山的戴天福就抽出了国运签。但台北市议员侯汉廷是这样解读的：我们那里看到的是，今年抽出的国运签是这一支，是叫做唐太宗令武媚娘赏花。但是看在台北市议员侯汉廷的眼里，认为呢，还记得吗？2015年当时抽出的国运签。是武则天坐天，而2016年总统蔡英文确实当选了。那么这一回抽到的是武媚娘贬回才人，难道是在说总统被打回原形，回家赏花退隐山林吗？他说这个签诗里面呢，还有一个地方呢是百花魁的部分。他说如果在野党，如果在春天整合，那么百花魁是不是就能够出现了？他说如果在野党在春天整合早点确定人选的话，像是呢不管是蓝白合或者是蓝营推出最强的人选，大家全力支持，那就会有希望。但如果越拖越晚又发生了内斗的话，那么绿营就有机可乘，能够继续胜选。不过这样子的解签诗方法也是民间习俗，大家也可以听听参考一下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